那么今天的故事从哪儿说起呢？从一座叫做美代照的寺庙说起。美代照寺位于内蒙古包头市土默特右旗的美代照村，它是内蒙第一所藏传佛教寺庙，也是塞北草原上堪称一绝的既有城也有寺的层次建筑。2003年，美代照文物管理所来了一位新上任的所长，谁呢？就是这位，他叫苗润华。既然是新上任的所长，苗润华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当然是要了解美代照寺庙，比如说看看美代照寺庙的建筑格局啊，查一查里面的文物。当然，当苗润华第一次查探文物的时候，就被一壁画给深深的震撼。当时我特别吃惊，我第一眼看到的就是感觉特别尊贵，有一种朝圣的感觉。苗润华看到了一幅怎样的壁画呢？八字算命术，雅称八字命理，是基于生辰八字推断的一门占卜术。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1年的道长，擅长八字算命，居家风水布局，灵符摆设。道长微信：2088-2988。就是这幅长达16.5米的壁画，这幅壁画色彩鲜明，人物众多，有佛像、僧侣、将军等。仔细一数，竟然有62个人物。这62个人物不仅仪态万方，而且表情生动。苗润华说，看到这幅画，就有一种朝圣的感觉。震撼之余，苗润华还注意到了一个非常奇特的现象，什么呢？他发现这幅壁画的核心人物，既不是象征祥瑞的神仙，也不是高大威武的男人，而是一位看起来大概60岁左右的老妇人。核心人物就是个老妇人，至诚至尊，达到无以复加的程度，因为其他人物都围着他布局。这就是壁画中的老妇人，她弯眉细目，朱唇小口，面目慈善。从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其他人物虽然姿态万千，但是他们的身体几乎都是侧向老妇人，他们的眼神也似乎都望向老妇人。更加让人诧异的是，老妇人的身材比例竟然是身边人物的2倍之大。从老妇人在壁画中所处的位置以及她的身材比例来看，她所受到的尊崇的确已经达到了无以复加的地步。说到这，问题就来了，画中的老妇人究竟是什么人呢？她为什么能够享受如此之高的尊崇呢？换作是你我，或许这个问题在脑海当中一闪就过了，但是苗润华不一样。他作为美代照文管所的新任所长，他觉得自己有责任去解开这个谜题。那么对于老妇人的身份，苗润华有什么看法呢？一开始他是这样说，既然美代照是一座藏传佛教寺庙，那这位老妇人会不会是一位佛教人物呢？但是这种猜测很快就被他自己给否定了，因为从老妇人的体态样貌以及穿衣打扮来看，她更像是一位凡人呢。也就是说，在苗润华看来，老妇人很可能就是一位真实存在的人物。那么苗润华的推测是否有道理呢？为了探寻真相，他决定先了解美代照寺庙的建造史。而就在了解寺庙建造史的过程当中，苗润华有了惊喜的发现。翻阅现存的史料，苗润华得知美代照寺庙始建于1567年，但是修建之初它并不是一座寺庙，而是一座宫殿。谁的宫殿呢？阿拉坦汗。他来头不小，他是成吉思汗的后裔，也是16世纪后期蒙古族土默特部的重要首领。美代照寺庙最初就是他住的宫殿，而这幅有老妇人形象的壁画正好在美代照寺庙的核心建筑大雄宝殿中。没想到啊，美代照寺庙原来竟然是一座宫殿。一查到这个信息，苗润华对壁画中人物的身份立刻有了更为清晰的推断。既然是宫殿里面的壁画，那么展现的很有可能是政治人物啊。可是如果壁画中的人物是真实的人物，他们会是谁呢？苗润华想了很多种可能性，也查了很多资料，但是查来查去，他认为在这幅壁画当中很可能画有阿拉坦汗本人。也就是说呀，壁画当中的老妇人
他很可能跟阿拉坦汗生活在同一个年代。什么年代呢？刚才我们已经说了，阿拉坦汗是十六世纪后期土默特部的首领。十六世纪后期对应的历史节点那是明代。讲到这儿，姚润华转而开始翻阅明代有关土默特部的史料，希望能够从中找点线索。那么查找的结果如何呢？应该说收获不小。在查阅史料的过程当中，苗润华找到了一本书，名叫《土默特志》，它是一本有关每一代赵寺庙所在地土默特右旗的地方志书。这本书写于明代，但是在清代又进行了新的修订。而就在清代版的《土默特志》当中，苗润华发现了一张珍贵的图表——土默特辅国公家族世系表，表中记载了土默特部各代辅国公的家族成员信息。哦，对了，说到这儿呢，咱们补充一点历史信息。这张世系表是怎么来的呢？是这样的，清朝的时候，清政府为了维护蒙古草原的安定，将蒙古族各部首领都分封为王公，土默特部的首领呢，则被封为了辅国公，所以就有了这张土默特辅国公家族世系表。那么，这张世系表能为苗润华提供什么样的线索呢？要走开，下节更精彩。每代赵寺庙的大雄宝殿内，惊现绝美壁画。稳坐画面核心的老妇人，她究竟是谁？为何如此尊贵？一位自称是阿拉坦汗后裔的老人，能否帮苗润华解开壁画之谜？将会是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上节我们说了，苗润华在土默特志当中意外发现了一张土默特辅国公家族世系表，表中记载了土默特各代辅国公的家族成员信息。那么这张表究竟能提供什么线索呢？仔细查探图表之后，苗润华发现土默特部的最后一代辅国公斯楞鲁勒丁扎布竟然是阿拉坦汗的直系第十二代孙子，没有旁系。他生于1901年，死于1947年。看到这条信息，苗润华兴奋至极啊！1947年距今不过才50-60年，如果斯楞鲁勒丁扎布的后裔还在世的话，他们会不会了解这幅壁画的历史呢？当然前提得是斯楞鲁勒丁扎布有后裔。顺着这个思路，苗润华决定去一趟当地的档案馆，查一查有关阿拉坦汗后裔的资料。这就是当时的档案馆，根据苗润华的需要，工作人员帮他找到了一本人口普查册。册子里所记录的信息呢，是1930年人口普查的统计结果。当工作人员翻开这本人口普查册的时候，苗润华惊喜地发现册子上明确记载斯楞鲁勒金扎布有后代，而且他的某位后代可能还健在。我记得好像这个人的后代也曾经来朝参加这个先祖登记。跟您有一个，就是有一个人是他自己那个阿拉坦的后裔啊，我们也来朝那个什么信息，就是你要查的那个人。这个来查找资料的人是谁呢？工作人员说是一个叫做满多勒的老人，他当时来的时候呢还留下了家庭住址。你看居然有这么巧的事儿，那就必须得见见他老人家呀。所以从档案馆出来之后，苗润华直接奔向满多勒老人的家。你看别说，苗润华运气不错。满多勒老人家吗？我是包头门管理处的啊。您是阿拉坦汗的后裔吗？啊，就是说啊。那有没有相关的证据？这是一直拍下来，拍的是三个人的家谱。见到到访的苗润华，热心的满多勒老人拿出了家谱。老人告诉苗润华说，土默特部最后一代辅国公斯楞鲁勒丁扎布就是他的爷爷。当然了，严谨的苗润华没有单凭家谱就认定满多勒老人一定是阿拉坦汗的后裔，或许是看出了苗润华的心思，老人又给苗润华讲了一个有关他们家族的秘密。什么秘密呢？他说呀，作为斯楞鲁勒丁扎布的继承人，他们家有一块祖传的印章。对，这个很紧张，是不是？哦，现在你要抓住你找六的时候啊，就是进行一下亲自拍，就对那个下达后消息以后，就进行亲自拍。进行亲自拍以后，那个那个管家道啊，
他就拿刀让我过来，现在你要看这事儿，既然印章还在，那当然得看了。苗振华随即陪同老人来到了文物馆。买房的老先生，家里边也就是祖传下来的那个人，这个土木特郑国光徒弟。这边是不是蒙啊？蒙，这边是汉的，这个蒙汉家庄，我这个土木特郑国光画技嘛。老人所说的戳记，其实就是印章。看到这儿呢，细心的朋友可能要问了：清政府不是把土默特部的首领封为世袭的辅国公吗？怎么又出现郑国公了呢？哎，你太细心了哈！是这样的，清政府封土默特部的首领为辅国公啊，并不是说他们就只能做辅国公啊，人家也可以被封为更高级别的郑国公啊。啊，比如说土默特部的最后一代辅国公斯楞鲁勒京扎布，那后来他就被封为了郑国公。因此啊，老人才有了镇国公的印章。好了，看来苗振华这趟没白走，满都乐老人的身份呢算是确认无疑了。但是满都乐老人又是否了解那幅壁画的历史呢？为了尽快解开心中疑团，苗振华带着老人来到了美代教寺庙。谁知老人一到壁画跟前，就毫不犹豫地指认出其中一个人物。阿拉法汗在哪儿呢？哦，就是壁画当中这个位于老妇人左边肩头的人物。他身穿盔甲，拿着兵器，端坐一侧，整个人看上去威风凛凛。但是若要跟老妇人比，阿拉法汗就没有那么威风，他更像是老妇人的贴身护卫。看来苗润华的推测还挺准的，阿拉坦汗就在画中啊。那么作为土默特部的首领，阿拉坦汗怎么就坐在老夫人身旁，就像个侍卫一样呢？有人可能要说了，你直接问满都乐老人不就行了吗？很遗憾，老人说他也不知道。不过根据满都乐老人给的线索，苗润华基本可以肯定老夫人与阿拉坦汗的关系一定是非常密切的。那么历史上与阿拉坦汗关系密切的女性到底有哪些呢？苗振华排查了100年间的历史史料，发现史书当中只提到了三位。那么哪三位？一位是阿拉坦汗的大夫人叫伊克哈敦，一位是阿拉坦汗的三夫人中金哈敦，最后一位是阿拉坦汗的孙媳妇乌兰毕迪。既然只有这三位，苗振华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根据他们各自的声誉、社会地位或者说影响力来确认老妇人的身份。可让苗振华苦恼的是，在他目前能够找到的史料当中都没有详细记载这三位女性的生平事迹，所以要想确认老妇人的身份并不容易。但是再难找也得找啊，坚持或许就会有收获。终于苗振华在内蒙古自治区社科院图书馆当中找到了一本极其珍贵的史籍，什么呢？阿拉坦汗传。翻开阿拉坦汗传，苗振华发现，首先对于大夫人伊克哈敦，书中并没有太多的描述，而且伊克哈敦去世的比较早，没有给后人留下什么印象，所以老夫人不大可能是伊克哈敦。那么老夫人是中金哈敦还是乌兰毕迪呢？起初苗振华推测老夫人很可能是乌兰毕迪。凭什么呢？史书记载，1598年阿拉坦汗去世之后，把美代诏赐给了自己的孙媳妇乌兰毕迪。8年之后，也就是1606年，乌兰毕迪为了迎接麦达尔活佛的到来，下令整修美代诏。更关键的是，那部保存在美代诏大雄宝殿内的老夫人壁画也是乌兰毕迪组织工匠绘制的。既然那幅老妇人壁画是乌兰毕迪让工匠给画的，那么画中的核心人物会不会就是他自己呢？带着这个疑问，苗润华又走进了大雄宝殿。然而大雄宝殿中的另一幅壁画很快就让苗润华否定了这个推测。精美的礼佛图终于让苗润华锁定了老妇人的身份，汉藏结合的美代诏建筑又将引出怎样的历史细节？著名的三娘子究竟有着怎样的传奇人生？今日专题继续为您解密。上面我们说了，苗振华查阅史料之后得知，老妇人壁画是阿拉坦汗的孙媳妇乌兰毕迪组织绘制的，所以他认为画中的老妇人很有可能就是乌兰毕迪自己。
然而这个推测很快就被大雄宝剑当中的另外一幅壁画给否定了。那么那一幅是什么壁画呢？就是这幅位于大雄宝殿南侧的礼佛图。跟老夫人图一样，这幅壁画人物众多，总计有43个大小人物，而且壁画当中的核心人物也是个女性。这幅壁画展现了什么场景呢？经专家鉴定，礼佛图描绘的正是公元1606年农历3月初3这天，乌兰蒂吉迎请麦达尔活佛的场景。画面当中那位高大庄重的女性正是乌兰蒂吉本人。好，再来看看老妇人壁画。姚润华发现里面有一个跟乌兰蒂吉长相很像的女人，此人会不会也是乌兰蒂吉呢？通过比对研究，乌兰蒂吉的形象在北幅壁画中也有表现，这个是可以确认的，因为她的五官面目几乎完全一致，但是她的位置在北图中是次要人物，因为核心人物就是居中的老夫人。既然乌兰蒂吉也出现在了老夫人壁画当中，那么很显然老夫人只可能是阿拉坦汗的三夫人中金哈敦。对了，中金哈敦还有一个很好听的别名叫做三娘子。三娘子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据苗润华了解，有关三娘子的历史记载不少，但是遗憾的是这些资料支离破碎，文字记载呢也大相径庭。有的史料说三娘子是一位袜而不斜腰悬一刀的英雄，有的则说三娘子是一个魅力无穷的美女。唯独没有争议的就是三娘子这个悦耳动听的名字。不过这些只言片语呢都传达了一点，那就是三娘子的一生非常之传奇。那么三娘子到底是一位怎样的传奇女性，又究竟做了什么让自己成为了壁画当中最尊贵的人呢？说到这儿，黄志磊告诉您，因为苗润华后来接替了新的考古工作，所以接下来他就不能继续再带着我们探寻历史真相了。但是您别着急啊，另一个人将帮助我们揭开老夫人壁画的终极谜题。谁呀？就是这位，他叫班布日，是内蒙古社会科学院的研究员。作为一位民族历史学者，班布日对三娘子的生平有着浓厚的兴趣，他跟苗润华一样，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解开隐藏在老妇人背后的真相。那么探寻从哪里开始呢？从观察每代赵寺庙的建筑开始。为什么？前面我们说了，今天的每代赵寺庙当初其实是阿拉坦汗居住的宫殿。另外据史料记载，三娘子在每代赵生活了12年，所以班布日认为这所历经了几百年风雨的寺庙或许隐藏着某些线索。那么班布日发现了什么呢？班布日仔细查看了每代赵所有的建筑之后，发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这个典型的占据了城市的城墙，当然是作为工厂的，因为最初建修建的时候这里还是阿拉坦汗的遗宫，底下这一部分非常是这个有这个壮士的形象，然后这样的作为底呢，上面再加上非常多，就是比较典型的这种汉藏结合式的。每代赵寺庙的建筑除了有汉制的建筑风格之外，建筑规格也很高。寺院当中的琉璃殿的屋顶都是用琉璃瓦建成的，而在明代要有王一级的身份才有资格用琉璃瓦。奇怪了，一座藏传佛教寺庙怎么会融入中原建筑的风格呢？难道说当年有中原工匠参与修建了每代赵寺庙吗？带着这个疑问，班布日来到了内蒙古包头博物馆。他来到博物馆干什么呢？因为在这里有一件非常重要的文物，就是这件石匾。它是1606年乌兰蒂吉重修每代赵时留下的匾记。石匾上刻有黄土巩固，地道咸宁，万民乐业，四海澄清。细心的班布日发现在这四行大字的下边还有一行特别小的文字：石匾故乡木作温深。从字面上来看，郭江和温深应该是两位手艺人的名字，而且是汉人名字。这个发现让班布日更加的肯定，或许当年确实有中原工匠参与了每代赵的修建。为了证实自己的猜想，班布日决定拜访一个人，就是这位历史学家张海滨。
张海滨也在研究每代教寺庙当中的壁画，他曾经和同事用了三个月的时间，将每代教寺庙内所有的壁画全部都拍摄下来了。而就在研究这些壁画的过程当中，他有了一个重要的发现，他发现一些佛教画像上啊写有汉字。他这个他是想把造成你得幅度的放大，你就不能看清楚。但这个白怪了啊，藏传佛教画像上为什么会留下汉字呢？张海滨说，他在反复研究壁画的制作工艺之后得出了一个结论，他认为这些汉字是汉族工匠在绘制壁画的时候为了方便后面的学徒工作故意留下的记号。现在在山西啊什么过来的，这个山西这次过来的壁画画上去，包括这个戒指也都是这样，内地的过来的。内地的工匠和画师去内蒙古修建每代教寺庙，在今天看来一点也不稀奇，但是要放在三娘子生活的年代，这件事儿就不同寻常。这些工匠和画师为什么要告别家乡，去到几千里之外的内蒙古草原呢？在查阅资料的过程当中，三不日发现了一个重要的历史现象，也正是透过这个历史现象，神秘的三娘子慢慢的走到了世人的面前。三不日发现，从1571年开始，也就是明朝隆庆5年开始，很多中原的老百姓纷纷来到了内蒙古草原，他们与草原居民共同劳动，共同生活。为什么是从1571年开始，大量的中原老百姓都涌向内蒙古草原呢？原来，在1570年，也就是1571年的前一年，发生了一件非常特别的事儿。那是1570年初冬的一个深夜，土默特部首领阿拉坦汗的孙子巴汗纳吉，因为跟家人闹矛盾，突然离家出走。马汉纳吉是一个小孙子，从这个历史可以看出来，就是他是一个非常快的孙子，就是他的父亲是阿拉坦汗的第四个儿子，是铁背汗吉，但是呢就是很早就去世了，那就这个小孙子留着，然后就由自个儿和自个儿的夫人就亲自抚养这个小孙子，一直抚养。那么他隔代抚养就有一点就是溺宠，能力上就受不到一点委屈。看来隔代抚养啊，不是今天才有的问题啊。可是年纪轻轻的巴汗纳吉能去哪儿呢？谁也没想到，这小子带了几个人，竟然向明朝政府求救。听说阿拉坦汗的孙子来了，时任明朝的宣大总督王崇古热心款待了远道而来的巴汗纳吉，还给他找了住处。不过，毕竟巴汗纳吉是阿拉坦汗的孙子呀，做爷爷的当然很着急。几天之后，阿拉坦汗就带着一群人来接巴汗纳吉回家。然而，谁都没有想到，巴汗纳吉负气出走的这个小事件，却为明朝政府和土默特部提供了一次意外的交流机会。在明臣张居正、高拱等人的主持之下，明朝官员和阿拉坦汗展开了会谈，最终达成了开放贸易互市的协议。阿拉坦汗被隆庆皇帝册封为顺义王，三娘子被赐封为忠顺夫人。正因为如此，从1571年开始出现了大批中原百姓去内蒙古草原的现象。有史书明确记载，这次会谈很大程度上是三娘子促成的，也正是因为有三娘子的劝说，巴汗纳吉事件才得以圆满解决。通过这件事情呢，我们可以看出三娘子是一位很有远见的人。但是光这一件事儿好像还不足以解释画中的三娘子为什么如此尊贵，那么他还有别的什么历史功绩吗？要回答这个问题，必须要说到1582年后三娘子的人生经历。1582年，三娘子的丈夫阿拉坦汗去世了，去世之前，阿拉坦汗将土默特部的王印和兵符全部交给了三娘子，三娘子从此成为了一位手握实权的政治人物，一直坚定地执行着贸易互市政策。在三娘子这边，他坚持从阿拉坦汗时期的这个政策，就是在这个市场过程当中严厉约束欧洲啊，但是都没有能够爆发出大的问题来。那么这个东西一直持续到明末，一直持续到崇祯时期，这可以说三娘子在其中是起了很大的作用。虽然在之后的岁月里边，三娘子先后嫁给了另外三位韩王，但是她始终用自己的聪明才智辅佐三位韩王，努力维护着本部族的稳定和蒙古草原的繁荣。1612年，三娘子去世了，
享年62岁。今天在首都博物馆珍藏着一幅三娘子图，图中的三娘子容貌娟秀，体态端庄，眉宇间虽略带惆怅，但眼神却果敢坚定。这个美丽的蒙古族女子用自己的智谋和胸襟缔造了繁盛的贸易，维护了百姓的安定。这或许就是美代诏壁画当中三娘子形象如此高大、如此尊贵的。